个最初始的 BPM。然后你刚刚那句再来的啊？刚刚那句关于万的。长风万里送秋雁，对此可以攀高耳。船扶摇羊角而上者9万里。长空万里送秋雁，谁的谁？不知道。慢跑。这里来了声光嬉笑的市民。我的脑子已经坏了。这什么歌啊？哦，对，不好意思，骚起来了。太骚了，太骚了，要更骚。特好看啊！雷峰塔，雷峰塔修了个那个地方修了个博物馆，你记得吗？它生火了。对，我有点想生一堆小火。完了，我刚刚想到特俗一句话：神的孩子爱跳舞，不知道为什么升起火就要开始跳舞的那种感觉。升起火的。你这是赛很气，我是赛很大。我从杭州回然来，后我穿那我觉得北京种服一好冷。回来之后，哦。北京就这2天。这后面有大概10平米地方属于无主之地。咱们可以潜入下去，支个梯子顺下去。我操，当这练啥了？这么多蚊蝇。对，什么东西蚊子特别多？那个筐子里亮的。妈的，别扎刺儿。那对个，你的拖鞋别扎刺儿啊。就是小我把鲜花送给你。举扇头，你把晴儿从来有。突然想拍那个小火苗，就拍出这个样子。最后一根儿呢？妈的！我那还有野。无穷无I'm a Rolling Stone。
这点戏。哎，这个还能快一点，我给你。我这不15号，